有一种回到四门车的感觉，完全讲出我的心声了。就终于我觉得啊，这开车就是要这样子，换一下，轰轰轰轰，轰轰轰轰。当然很热血啦，但是你对啊，你知道我意思。对，你也是车主，哎，这才叫舒服，这才是舒服的感觉。这个我就是要这个感觉，真的。STP 汽车隔音第一品牌线上招商说明会进行中，下方链接获取详细资讯。